你们这位副总记性不比我小啊，这次是我报，是我的疏忽导致了现在这样的局面啊！给你添麻烦了，实在是不好意思啊。你这回真的是欠了我个大人情，你都不知道为了你那点合同条款，我每天跟策划部、法务部的人是吵得脸红脖子粗。结果你们倒好，一转头就去找 GK 了。 还是 Maggie 姐大人有大量，愿意出来跟我喝一杯。别叫我姐，叫姥姥。我呢是真的看中了你这个人，合作谈不成，我们至少可以喝酒谈心嘛。<笑>是是是，来来喝酒。哎，不过我一直有个事儿挺好奇的，你为什么放着国外的大好前途不要？ 我们老板同意了，只要能够在一个月内让舒美入驻至少一家 A 类商场 ，JK 就愿意跟你们合作。谢谢你 ，Sherry。但想要在一个月内入驻 A 类商场，并不是件容易的事。祝你好运。